另外是由世足赛引发的砍人冲突，台中市一名男子不满足球赛，他下注的巴西队惨败，竟然跑到了运动彩券行喷漆。后来呢，身障老板在路上认出了嫌犯，两人当街扭打，最后嫌犯被制服。台中市彩券行监视器拍下梅姓男子半夜骑着脚踏车到门口，拿出喷漆就在铁门上喷下了"砍死你"。老板一眼就认出他来，因为他每次到店内买运动彩券都很爱吹牛。啊，他还自吹说，他是投注高手。他说他还是有证据的，不像人家乱讲。男子最近投注300块赌巴西队赢，老板拿投注单时掉在桌上，最后巴西队输惨了。男子认为是彩券行带衰他，他一定要报复。他有很多禁忌啊，那你投注单啊，彩券都不能掉，掉了他会说你触我眉头。男子供称，他从去年开始玩运动彩，专挑冷门队下注，结果中不了。他认为是彩券行有问题，一共向3家彩券行喷漆，其中一位赌腿老板在路上认出他来，两人扭打。嫌犯还拿水果刀刺伤老板，但是反而被制服，扭送法办。民视新闻徐明翰、林靖龙台中报道。